赶快带大家来关心天气了。那么我们可以看到了，目前北部地区的观众其实还没有太感受到台风的风雨哦，但是在南部可以说是两样情。目前我们看到了，在台东地区还有屏东的山区，雨量都是蛮惊人的。在早上为止呢，大概在7点多之前哦，这边的日雨量是已经都破100毫米了，而且在台东还有这个屏东地区的雨还是持续的下。目前呢，高雄地区的民众也说了，雨现在开始变大了，所以提醒您呢，如果有外出的话，要特别注意台风的动态了。那么其实今天如果没有下雨的时间点，天气还是偏热的，高温可以来到32度到25度左右哦。不过我们看到越晚各地的风雨都会越加的明显。那么接着从台风路径来看到呢，今年的第4号台风丹纳斯，它现在的路径呢是主要继续从北东往北来移动。我们看到它现在的轻度台风的等级，但是呢，目前它还在持续增强当中，有可能可以达到了中台的下限哦。它现在的位置大概是在鹅銮鼻的西南西，大概280公里处，是以每小时11转22的速度呢，持续朝北东转东北来移动。那么预计会通过台湾海峡，它的暴风范围呢可能会触入哦。那甚至在这个周一过后呢，它会一路的北上，接着往中国大陆的方向来前进。我们看到现在台风中心的最大风速大概是10级，瞬间最大阵风来到12级，所以我们看到随着台风的接近，各地的风呢都会增强，所以不管是在海上作业，或者是说你有外出的话，都要小心台风的强风了。而我们看到现在呢，气象局也针对了彰化以南还有澎湖地区，其实都是会造成威胁的地方。进一步从警报单的警戒范围带您来关心。今天在这个丹纳斯逐渐北上的过程当中，现在气象局也把新竹、苗栗、台中以南，还有花东跟澎湖，还有高雄地区呢，划成了这个警戒的范围地区。那我们看到了，包含海上也要特别留意的，包含了就是东沙岛海面，还有巴士海峡，以及今天北上会通过的台湾海峡跟台湾北部都要留意哦。如果说你有在海上作业的观众朋友，要赶紧注意自己的安全，做好防台的准备。那么另外我们看到了，其实有一些陆上的部分呢。刚刚有讲到了，现在在沿海之后呢，越晚风力是会越大，所以提醒各位观众朋友不要前往海边来戏水哦，注意自身的安全。那其实我们再来关注呢今天的降雨情况，主要呢今天早上包含了恒春半岛还有台东地区都有一些明显的雨势已经进来了，以及高雄的山区都要小心致灾性的豪雨出现。那么到了傍晚，我们看到了宜兰还有花东的平地开始会有一些间歇的雨势跑进来了，尤其是这个东面的侧风也会比较大，可能可以来到8到10级的强阵风。所以呢，如果说您在户外，一定要特别注意自身的安全，小心包含比如说会移动的一些招牌或者是掉落物的出现。那么今天白天我们看到了在苗栗以南呢会有大雨，而高屏跟花东容易会有豪雨的出现。外岛的澎湖跟马祖也要小心，会有短时间的强降雨出现。那么在苗栗以南呢，我们看到会有大雨之外，在云林以南的山区降雨非常的明显。而我们看到了，在今天晚上到明天上午尤其呢是台风最靠近台湾的时间，全台都会是有雨的。而且台风在北上之前呢，我们看到在苗栗以北就要开始注意了这个大雨的豪雨的出现。可是我们看到中南部山区，虽然在明天开始雨势会稍微比较变小一点点，但是山区的部分还是会有豪雨的出现。气象署也针对了19个县市，今天发布了豪雨大雨的特报，其中高雄、屏东的还有台东的观众朋友要小心，可能会致灾性的大豪雨出现。另外，我们看到了南投、云林、嘉义会有豪雨等级所以提醒大家今天一定要做好防台的准备，千万不要到海边戏水，也尽量不要进行登山活动。那么至于我们刚刚讲到强风的部分了，在中午过后呢，随着台风的暴风圈逐渐逼近台湾中午过后在南部还有外岛的澎湖都容易会有10级的强阵风，尤其我们看到了台中还有彰化的沿海，平均风力可以达到8级。东侧花莲、台东这边也会有一些侧风的出现，沿海更是要小心长浪了。南部沿海目前已经有观测到4米的浪高，那我们看到西南部呢，还有澎湖地区也要留意台风接近之后，甚至可能会超过5米这样子的浪高，海上作业的朋友特别留意自身的安全。最后我们看到了气象小叮咛，再次建议大家啦。
做好防台的准备，尤其是低洼地区，一定要沙包拿出来。那么或者是说你有一些民生物资，一定要准备好哦。那么今天虽然是礼拜天，但是还是要提醒大家，海边尽量不要靠近，不要去戏水。如果说你有前往山区也要小心，可能会有土石流坍方的地方，尽量赶快闪开。接着提供详细的温度预测给你。我是戴立刚，也是气象专家，18年的气象主播位置，告诉你最准确的天气讯息。当然，更重要的天气内容呢，就要锁定我们中视气象台。更多的新闻信息内容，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